天气这么冷，去哪里找个火锅店来吃一下好了。让我来看一下。哎 ，Google 上说十分钟内就有一家，把你吓死了吧？我也很怕。OK， 我其实只是表面镇静而已，心里害怕的不得了。那我们这次呢，是为了要做这个自驾车的专题，所以特地去租了一辆这个有自驾功能的车子。我们希望呢是借着我们这个去火锅店的路上，可以跟大家解释一下美国在自驾车的科技上面，进展有多快。那首先我们来确定一下，美国是不是真的在这方面的是领先全球？Autonomous cars, the U.S. is at least at the moment is the place to do that. 其实我觉得这个自驾功能啊，其实还是没有省很多力气，因为这个 Tesla 设计就是要让驾驶还能够随时接手，所以没有真的省很多的力气。不过稍早的时候呢，车主跟我们示范了一个功能，我是真的觉得蛮厉害的呢。现在这车子里面没有人呢，我们所有的人都在外面 ，OK？ 所以那 Robert 是用他的手机来控制这个车子。我们大家看一下这车子能干嘛 ？OK， go ahead， Robert。Okay. Just park itself. OK， that's awesome. All right.如果看现在呢，自驾车发展最快的两公司 Tesla 跟 Waymo 呢，都是美国公司。就像 Evan 说这话，真的不是因为他很爱国。像我们现在所做的事，这样可以在公用的道路上，不是在封闭的这个环境里面，可以让车子偶尔自己开一下呢，其实是非常重要一个里程碑。大家可能在想，你这样直开，时速也不怎么快，别的车子超过你有什么了不起？告诉你，可了不起了。先来看看呢，我们去美国密西根大学的测试场里面做了他们自驾车的这个经验。我们人看到一个景象，我们立刻基本上是不需要考虑，我就知道哪个是一辆车，哪个是一个行人。这个是彭辉教授，是我们台湾来的哦。LiDAR 看到的是我们叫 point cloud， 就是一点一点。你要怎么把这些点，好，或是 pixel， 了解成它是一辆车？很多人现在能做到大概是，比如说90%-95%，那算是做得好的了。OK。98%都还不用。那我们真正需要的话，是差不多要到我们常常讲99.999%。密西根大学为了研究自驾车科技，特地盖了一个测试场 ，M City。M City 里面有铁路、有桥、有红绿灯、有石子路、铁板路、有行人。但彭辉坦诚呢，跟真正在路上开还是差很多。我在北京街头。台北街头、孟买街头，这是就是说特别大的城市，交通特别复杂的状况下，我们还能够对这个车很有信心，它比人还安全，这个是不见得。这么冷的天来喝点小酒是人生一大享受。为了做这个专题呢，我在网络上还问了大家，在自驾车里面最想做什么事。那么很多人说的呢就是想喝酒，但我们现在在美国，即使车子有自驾功能，法律规定还是不能喝酒的。所以这个不是真的酒啦。但这个车呢，我们既然可以开在路上，表示它的辨识率已经相当的不错。可是呢，它还不是100%，因为在去年就发生 Tesla 车主让车子自驾，结果发生严重事故，车主还因此丧生了惨剧。所以要怎么修正呢？基本上路上开越多，数据越多，越能够改进。像我们现在其实也等于是在帮 Tesla 收集数据，路上数据最多的，将来很可能呢就是自驾车的这个龙头啊。现在全世界数据最多的是谁呢？就是 Google 的关系企业 Waymo。Waymo 连续在凤凰城跟亚特兰大两个大都市派出大量自驾车爬爬照，都造成很大的轰动，是因为 Waymo 的自驾车是真的自驾哦，乘客是坐在后座，只看不动手。Waymo 自驾车已经在公共道路上开了400万英里，这个数据独步全球。Everywhere these things start driving around, people always freak out a little bit. But pretty soon, and you can see this happening in Phoenix, people just say, "Oh, autonomous cars are everywhere," and you just stop paying attention. 很多女性朋友跟我说，最想做一件事呢，就希望可以在车上化妆，到了以后呢，就可以美美的见人。但是忍不住要想啊，那你从家里到车上这一段怎么办呢 ？OK， 回到 Waymo 哦。Waymo 为什么能有这么多的数据？就是因为美国这个地方非常厉害，它法律跑得算很快。要知道，美国这么大的国家，又有联邦法，又有州法，每个城市呢也都有自己的规定。但是为了争取自驾车的产业，很多地方呢都赶紧通过让自驾车来测试的法律，进一步才能吸引业者跟资金。连美国国会两党平常打破头，在自驾车上面，他们也不敢任性。Both Democrats and Republicans have said, you know, it's good to get driverless cars on the roads.
跟其他国家比起来，美国这次自驾车法规能跑得这么快，其实是受了教训。那个教训就是无人机。Because U.S. still has a very strict regulatory framework around how drones are operated. We have regulations that prevent commercial operation of drones over people or beyond the line of sight of the operator, which ultimately mean that Amazon can't test a delivery service or Domino's can't test a drone pizza delivery service. In a lot of other countries, companies have decided to test drones, such as Amazon or the U.K.Companies decided to test drones there instead of the U.S. 我现在时速500公里，已经超过80辆车了。哎，我冲过中冷线，我第一名。OK， 这其实是很多男性网友说呢，他们坐在自驾车的时候，最想做一件事呢，就是打电玩赛车哦。哎，我是不了解啦，为什么不想开车的人打电动的时候还是要玩赛车呢？啊，不过这不重要。再回到这个自驾车的法律规定，现在美国自驾车的法律推动其实也不是没有人反对，有一群人已经想尽办法要阻挡。A lot of American truckers have been adamantly pushing against the exclusion of trucks in this bill, and so they want to see a separate framework for regular cars and for trucks. And we think they're primarily concerned about sort of job displacement. 不过 Caleb 也指出哦，美国若是搞不定卡车司机工会，马上就会有别国冲上来了。That kind of poses an opportunity for Canada. You could sort of see a migration of northern trucking routes shifting up to Canada where autonomous trucks are allowed. 其他朋友们说呢，在自驾车里面最想做的事还有什么搓香港脚啦、泡澡都来了哈，还有些是电视上不能演的。但我自己最想做什么呢？就是我永远可以不要开车了。所以这一次我们研究美国自驾车科技为什么跑这么快的结论，就是各国在自驾车科技上赛跑，不是只在大学的研究室或车厂的厂房里面，另一个很重要的竞技场是在各国的各级立法机构。谁能够说服担心安全的民众？谁能够说服将受冲击的传统产业，让自驾车的测试可以大量进行，谁就有领先的机会。那我们的邻居里面呢，新加坡是做的最积极的。好了，这个火锅味店快到了啊、哦！我们今天的测试自驾车功能到此为止。三立新闻范启文、黄松浦在纽泽西所做的报道。